对啊，要组装啊。应该也不复杂。个巴啦，冲啥小白痴吗？到底在干什么啦？妈的死白痴！你有看到吗？有。那你为什么还在录？不是，因为我刚刚看的是，我只能看到右边，我看不到左边。啊，我就等到你 A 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哇靠嘞，干！为什么他妈有个白痴在倒车？我就刹车踩到底。你为什么不扒他？先把车停下来，什么重要性比较重要？妈的！妈的，北七吗？到底在撸什么啊？妈是个白痴！我就觉得你刚刚扒他扒很大声这样，那死白痴你开车要小心哦，现在普龙头太多了。